第329集，小叶是一脸的愧疚。老爷，不是妾身不想说，实在是昨儿那会儿还没确定自己真的有孕，还没来得及找大夫看过。只是毕竟从前生过五小姐，这几日又有了当初怀着五小姐时的那种感觉，还想着这几日就叫大夫入府诊脉，没想到出了痨病村的事。二小姐昨晚回来时，我一下就慌了，情急之下出了下策，这才酿出如此大祸来。她说到这里又看向白鹤染。阿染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是害怕这孩子。她伸手摸向了自己的肚子。家里已经有些年头没添新丁了，所以我对这一胎十分谨慎，希望你能理解我。我就是个深宅妇人，平日里也不出府门，实在不知道外头对痨病一事是怎么说的，还一心就以为那病是治不好的呢，这真的都是误会。现在说开了，我知道痨病能治了，绝对不会再拦着不让你进门。阿然，你看在这未出世的孩子份上，你原谅我吧。白鹤染看着这小叶时，心里也是不得不感叹命运对他的照顾，居然能巧到在这种时候怀了孩子，这运气也真是没谁了。但是他能怎么办呢？小叶氏的确是有身孕了，虽然才一个多月，但他还是看了出来。而现在小叶氏用肚子里的孩子来解释为何将他拦在门外，这个理由似乎也说得过去。果然人群里已经有人松了话口了，原来是怀了身孕呢，虽然为了自己的孩子就将府上原来的嫡女拦在门外，怎么想都是不太道德呀。但是兴许就像是这位夫人说的那样吧，孩子才刚刚怀上，她谨慎些也是应该的。再说怀孕的人都不讲理，我们家女人有孕的时候也是这样，脾气大着呢，理解理解吧。白浩辰这时向白鹤染看了过来，似乎在征求他的意见，可是白鹤染并没有搭理他。事到如今，如果再坚持算账治罪什么的，那就显得是他不近人情了。这些日子树立起来的形象绝对不能因此打破，白鹤染不会做那种傻事。于是他冲着小叶氏笑了笑，还亲自伸出手来扶了他一把，将人从地上扶了起来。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没有什么事儿是不能当面说清楚的，我若早知三夫人怀了孩子，昨儿也不会贸然回府。你放心，痨病已经得到控制了，再过几日痨病村里的人就可以痊愈，我的身上没有带着病气，不会传染给任何人，肚子里的孩子也不会有事的。他耐心地跟小叶氏说着这些，然后想了想又道，如果三夫人还是不放心，一会儿请个大夫来看看，当然我也懂医术，如果有什么我能帮得上忙的，希望你不要跟我客气。老夫人看了看红氏，只见红氏是一脸无奈，他们都明白白鹤染是要保小叶氏这一胎了，因为事情闹成这样，一旦小叶氏的肚子出了什么问题，很容易就会被人往他身上联想，就算人们不主动想，背地里也会有人悄悄将话题往这个事上带，所以白鹤然也是没有办法，小叶氏这一胎必须安安稳稳地生下来，不能出半点差错。江月看着这一出剧目反转也是无奈了，谁也没想到最后竟会来这么一出，皇家再不讲理也不能跟个怀孕的女人计较这个事儿吧。可是不计较归不计较，关于小叶氏这个名字的事还是要提一提的，不过不是在这里提，而是要到叶家去提。今儿走了红府和白府，还差个叶府没走呢，不能让叶府跟没事人似的。于是江月说了几句场面话，无外乎就是既然都是误会，那以后就好好的，别总让误会发生，还特地提点了小叶氏，虽然有孕但也不能太欺负人。临走时看了眼大难不死的白星岩，一脸的鄙视，国公爷虽然靠着女人躲过这一劫，但咱家还是要将皇上的话全部带到啊。你听着，皇上说了，之所以一而再再而三地放过你，是因为将来公主出嫁还是要有个像样的娘家才好看一些，国公爷明白了吗？白星岩一哆嗦，他当然明白，
就是说他有没有好日子过完全是取决于白赫然。虽然心里特别不舒服，但还是低声下气地表示自己明白了，一定好好带这个女儿。江月走了，白星岩和小叶氏皆松了口气，今儿这一关总算是过了。结果就在江月上了马车之后，他们听到江月跟赶车的工人说了句，走吧，去叶府。二人欲哭无泪，围观的人渐渐散了，虽然小叶是用肚子里才怀了一个多月的孩子搬回了这一句，但是人们也不是瞎子，他们都看见了白星岩回府的时候是亲自搀扶着小叶似的，各种嘘寒问暖，而反过来对白赫然却是看都没看一眼，仿佛这个女儿根本不存在一样。于是人们心里就明白了，虽然国公府摆出了一个无可挑剔的理由来，可是国公爷对天赐公主的确是不咋地。看来昨儿晚上流传出来的故事还是当得真的。终于人群散了，白星岩和小叶氏一行也早已入了后宅。白浩辰在门口站了一会儿，看了看白赫然，见白赫然冲着他微微点头，这才松了口气，然后二话不说也转身离开。虽然这事儿到最后到底还是没成，但是他还是做了事的，而且他做的这个事不管是不是要帮着自己的母亲重新上位，总归还是对白赫然有利。白赫然刚刚点的那一下头便是对他这所作所为的认可，这让白浩辰稍微放下心来。他现在指望着白赫然拉大叶氏一把呢，不管从前两人闹成了什么样都无所谓，这世上没有永远的敌人，只有永远的利益，只要利益能将他们捆绑在一起，他就可以摒弃前嫌与之合作。白浩轩还被他拉在手上，小孩子仰着头小声同他说，今天的大哥哥很奇怪。白赫然笑了笑，是啊，可见从前的二夫人对这个儿子的培养是真下了功夫的，而这个儿子也确实比女儿更有培养的价值，至少脑子比他妹妹够用，懂变通，识时务。老夫人和洪氏围上前来，洪氏急着去看白浩轩身上的伤，不停地问道，除了胳膊上其他地方还有伤吗？那两个婆子长什么样可还记得？回头告诉我，这件事绝不能这样算了。白浩轩赶紧摆手，他们也是替主子办事，不能一遇到事就拿下人出气。洪氏气得拍了他一把，你懂什么？他是个聪明人，同小叶氏共同生活在一个屋檐下十多年，对方的性子他多少也是了解的。要说是从前的二夫人这样做我是信的，但如今的三夫人却绝无可能。他是个心思细腻且行事谨慎之人，他要的是大局，谋的是将来，怎么可能在这种时候背地里向你下这种毒手？白赫然听着洪氏的话，不由得点了点头，也对白浩轩说，你姨娘说的没错，指使下人做这种事是最低端的手段，只有傻子才会这样做，可是那三夫人明显不是傻子。轩儿，你心地善良这是好事，但也不能把所有人都想得太好，包括那些下人。二姐姐告诉你，当初我从洛城回来，半路就是被两个下人推下山崖，还扎了我一身的针。我心知肚明那事是白金红烛似的，可却也能分辨得出，那两个推我坠崖的下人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这是他第一次将那次的经历如此直白地说给人听。白浩轩一脸惊讶，却也没表示出无法接受。在这种家庭环境下长大的孩子，就算心地再单纯美好，该知道的事心里也是有数的。他拍拍小孩子的头，目光却投向一个角落，那是一条通往后宅的小径。林氏正拉着白燕雨默默离开，脚步匆匆，没有惊动任何人。他早就注意到那两个人了，只是对方明显不想参与到这一场闹剧中来，只是远远站在角落进而看着，待闹剧结束就走，安静的好像不是这府中人一般。洪氏顺着他的目光也看了过去，而后附在他耳边小声道，最近三小姐似乎在刻意地接近大少爷，一身媚气可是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要说这种事儿，她从前也做，似乎从小就喜欢跟大少爷亲近，为此还被二夫人训斥过，只是最近几日好像目的性更强了些，也更急切了些。他这话说的声音很低，按说只该他跟白赫然二人听到，老夫人年迈，耳朵早就没头些年好使了，这会儿还在心疼着白浩轩身上的伤，不可能听得到他这话的。
可是老夫人就是听到了，不但听到了，还一字不差听得清清楚楚。三丫头跟着那样的娘能学出什么好来？除了那一身媚气之外，我看她什么也不会。老夫人话语中带着几分无奈，也带着点点怒火。白家好好的孩子被养成这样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老天爷对白家的惩罚。虽然那白浩辰不是白家的种，但也是拜过祖先入了族谱的。你们可得盯着点儿，别让三丫头惹出事来，否则咱们家就更没脸面可言了。老夫人说完这话就转过了身，牵着白浩轩一步一步往府里走，一边走一边说，又要变天了，咱们家的天变得可真够快的。一直看着老夫人走出老远，洪氏这才拍拍自己的心口，压低了声音同白鹤染道，多亏你是回来了，要不然我都不敢在这府上继续住下去。你看老夫人吓不吓人，我方才说话声音那样小她都听得到，再看看她走路这腿脚，哪里还像60多岁的老太太。二小姐，我听说是你给了她强身健体的妙药，真的假的？真有如此神奇？白鹤染失笑，我要说我没给过药，你是不是就要卷包袱逃回洪府了？洪氏毫不犹豫地点了头，没错，我是得跑了，因为太邪性了，我会怀疑这府里闹鬼。他拍拍洪氏的手背，别怕，不是闹鬼，的确是我给祖母拿了药，但是那药你可用不着，你还年轻，用不着像祖母那样健体。不过你要是想把容貌保持保持，我倒是可以相助一二。洪氏连连摆手，不用，就自然而然的生老病死就好，最多我平日里多注意些，好好保养着，药就不用了。我没有容颜永驻的野心，也不想再靠着这张脸在这个家里生存下去。你爹最好嫌弃我老，然后一辈子也别进我的门，那才是我心头所愿。洪氏的话越说越凄哀，最后也是摇摇手自顾地走了。白鹤染听得出他的凄哀来自于对自己美好年华的悼念，以及所嫁非人的悲伤。白鹤染回过头来看了看身后再次关起来的府门，虽然这一次他站在门里了，可是这个家能给他的归属感却日渐薄弱，就连原主这具身体残留的本能情感也都渐渐淡去。这扇门一次又一次地将他挡在外面，还挡丢了淳于兰的一条命。早晚有一天他要把这国公府都给拆了，府没了倒是要看看这扇门还有什么意义。他带着迎春和墨雨回了聂西院，各自沐浴休息，晌午时一起用了午膳，然后一整个下午三人都关在了药屋里，不停地制作治疗痨病的药丸。金生阁行善，但这药丸却是要用来赚银子的。他告诉两个丫鬟，我们得靠着这个药丸养家糊口，供着金生阁花销，所以待痨病村的事情结束之后，药丸算是正式上市，不但要在上都城内售卖，同时也要卖到外省去。记住，是卖不是送。至于价钱，没有固定售价，不管来的是什么人，价钱都是那个人全部家当的10之1成。迎春一愣，10之1成？那像来金生阁看诊的那些人，他们的10之1成跟达官贵人可差太多了。有可能有的人10之1成只是一捧土，而有的人10之1成却是一座金山。墨雨却接了话道，这样才算公平啊。迎春不解，这怎么能叫公平呢？这样一来，那些有钱人能愿意吗？不会闹事吗？墨鱼耸耸肩，药丸是我们的，管他们乐意不乐意，不乐意可以不来买药，等死就完了，不想死就乖乖交出银子，这有那么多钱还差这一成。更何况如果他们没有这一成金山，我们又拿什么养那么多蓬土？迎春叹了一声，我知道是这个理，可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人冒名顶替去买药，又该如何判断真伪？富人可以用几两银子就买通一个穷人去替他买药，这个关如何吧？大家好，我是本书男主播陆青竹，水平有限，不知道演绎的角色是否能让大家满意。如果喜欢的话，
请给一分关注，十分欢迎来留言吐槽，主播很重视的呢。